后备箱异响，方向盘按键失灵，油耗太高13个油。听车评人的话，26万5提了北京 BZ60 51座版，刚开了1780公里就后悔的要命。这是一个粉丝网友在直播间跟我吐槽的一个问题啊，就是说他买了这个北京 BZ60吧，就是说非常后悔吧，各种毛病啊。那我们就说一说这款车的产品力到底行不行啊？卖20多万到30万，是不是？产品力到底如何？一个非承载式的一个车身，它用的是一个经典典型的2纵8横梯形大梁底盘结构。坚固度是非常好的，抗扭曲也是非常好，车身长度超过了5米，有5座7座版本可以选择。那么最主要的是，它的这个采用搭载了一个30的一个发动机，代号为 4K31重质 2.0T 自喷涡轮增压发动机。这款发动机稳定性是非常好的，用了一个单涡轮双拨管的一个技术啊，就是一个涡轮增压2个气道，使得更加有力一些。以406的一个扭矩，马力是276，动力是很优秀的啊，而且只需要加92号汽油，是吧？那么匹配的是一个采孚的8AT 变速箱，这个变速箱也是没有问题的，但具体调教的顿不顿挫啊，这个是你北京车企的一个能耐了，看你的工程师了，不是说给你个好的变速箱给你拿了按上就拉倒，那靠自己的工程师调教的好则不顿挫，油耗会低，衔接的好，传输的这个动力更加快速，更加好一些啊。那你要调教的不好，你再好变速箱给你也是白费啊。事实来证明来讲呢，它这个变速箱调教的中上等水平，不是那么特别好，还说一般吧啊。那么这台车确实是啊，有人提到了之后呢，有后备箱异响、方向盘按键失灵这个说法。为啥呢？这个车子的发动机变速箱是毛病，但是北京 BZ60 这款车呢，它在品控细节上做的确实是不是那么优秀，就是装车的时候这个严谨度啊、质量控制把握的细节上品控的不是特别好，以至于后期会出现一些小小的毛病。咱们的国产车呢，你用再好的发动机变速箱，这点3大件是没有问题了啊，这年头很不错。就是说装机的品控上真的是要提升一些啊，特别是北京 BZ60，你包括BZ80啊、40啊，都出现过这种毛病。在北京 BZ60呢，它还是没有改掉这些毛病，就是小细节的毛病。希望不要因为一些小细节、小毛病影响了这个车的一个车体的形象啊。那么这台车呢，它这个加92号汽油，实际油耗开起来是10个到12个之间，有人说太高了。其实我认为啊，一个 2.0T 的发动机，这个车子重量就达到了2.5吨左右啊，知道吗？我认为这个油耗，一个非承载式的越野车吧，也是正常的啊，还算是可以啊，还是不错的。论产品力的发动机变速箱是没有问题的，就是说装车的精度上、细节上不行啊，所以说导致这个车有人总去吐槽。你看，这没有人吐槽说发动机变速箱怎么地，他吐槽就是说后备箱异响、方向盘按键失灵这些东西，电子元件这些东西。所以说细节上啊，装机时候一定要注意啊。那有没有开过或者买过这款车的小伙伴，对我说的没有不同意见和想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欢迎大家转发、评论、点赞，拜拜。